嘿，大家好，我是梁岩。哎呦，谢谢大家啊，又来了。这个上一轮你们没在，上一轮啊比得不好，差点淘汰。下来呢，导演就拉着聊天说那个想一想初心啊，想一想为什么上这个节目。我说我还是希望能尽快的让大家看到。然后他们这轮让我开场。啊，理解的不对，但是落实的快啊。哎，确实就是这样。你看去年其实就来过了，上了一次节目，这人就有虚荣心。我现在走的路上啊，老希望大家认识，就总希望你能认出我。现在偶尔你看在跟朋友出去吃饭啊，人家说哎，说咱订一包间，我说别，就坐大厅，还坐包间，我都想坐菜单上。但是有的时候啊，你被人认出来也挺尴尬的。我前几天在北京啊，在雍和宫烧香，我这一个头磕到地上站起来啊，旁边一哥们儿，哟，梁岩，我说我天，这么灵吗？我们俩都很高兴啊。大哥说来，咱仨合个影。啊，我说还有谁啊？我、他、弥勒佛。哎呦，我说这可不行啊！我说人这里边有规定，怎么也不能在这个跟佛祖面前合影啊，对佛祖不尊敬啊。大哥说：“哎呦，你还信这个？”我说：“我先信一轮试试。”最近这不是比赛吗？经常来上海。我这次坐动车来上海，赶上一个叫静音车厢，赶上过吗？很少啊。我上了车我就观察呀，它一样的车厢，一样的票价，一样的乘客。我说这玩意儿怎么静音啊？不会一会儿开起来上来一乘务员就把这个音量关到最小啊？不会吧？我就在想他有什么人工智能的手段啊？开起来就他静音。我一边盘核桃一边想，就过来一个乘务员指一指我这核桃，嘘，我的天，乘务员静音啊，没有智能，纯人工。我说这不就给考场安排监考老师吗？但是我还是把盒子收起来了，因为我怕一会儿老师给我换动作了。嘘。尊重老师啊！这个所谓的静音车厢，就是会有这么一个专职乘务员嘘大家，就他这个嘘还是个刚需。刚嘘完我继续往后走，走了没2步啊，又回来了，跟我这个过道隔壁大哥继续比划。但是人家那大哥呢也不打电话，也没有外放，人也不玩核桃，唯一呢就是跟我一样也是一胖子，确实啊喘气儿有点粗。我的天，我说他拦着人什么？他不会拦着大哥喘气儿吧？啊，嘘，4个色就到啊，忍一忍。太奇怪了，是吧？而更奇怪的，你看16节车厢啊，就1节静音。我说干嘛就一个乘务员会嘘啊？你多培养几个呗。我就在想，你说这个安静，它到底是个普遍需求还是一个特殊需求？如果说是普遍需求，我们大家都希望安静一点，你就弄一个，那你不应该弄一噪音车厢吗？是吧？所有打电话的、外放的、passion 都关这里。在这个车厢里，你就不能安静，你安静就会有乘务员过来说你干嘛呢？燥起来啊！整节车厢啊，就你们俩最安静。大家也能想象，就是靠这个静音啊，它肯定不管用，对吧？它要说管用，它顶多就是对有一点道德要求的成年人管用。小孩就完全不管，因为每次乘务员跟他嘘的时候，小孩就跑过去了，他得追着小孩一直嘘，嘘，一直嘘，小孩就上厕所了，从厕所出来接着跑。哎呦，小孩真能跑，就他在车厢里跑动的距离，要是折算到铁轨上，他能比我早到半个小时。我说咱孩子有这特长，还买什么火车票啊？早点出来就跑吧，是吧？乘务员呢很无奈。当然，他绝对不是那辆车上最无奈的乘务员，最无奈的是那个卖动车模型的。哎呦，那个太可怜了，他都不如马路边那个游泳健身了解一下。那个游泳健身真的会有人了解，但是这个动车模型啊，真的没人会动。你别说我不信，他自己都不信能卖出去。
从早上一上班就对自己的工作不抱任何希望，手里拿着这个不知道哪年发的动车模型啊，就一遍一遍问啊，动车模型有需要的吗？动车模型有需要的吗？一遍问乘客，一遍问自己，这动车模型有需要。而且你也明白这个道理，就是你不买，你也不会拿眼神接待他，你跟他对眼神，你就离付款不远了。所以就完全没人理，我觉得很可怜。我觉得他都不是卖模型的列车员，他就是卖火柴的小女孩，他都不如卖火柴的小女孩。那个小女孩会激发你的善良，就是冬天你看到你会买，但是她你就不会，因为善良跟傻还是有区别。你知道你买了那个钱也不是他的，你买了他也不能早下班，对吧？你不可能说这车到上海，他把这仨卖完了，南京下车了。哎呦，我看着他就一遍一遍念着自己那个词儿，完全没有人理，大家都在玩手机，我都跟他共情了。我说这不昨天开放麦冷场的我吗？哎呦，但是其实我也能理解，这就像一部分人的工作，对吧？你没有太多的这个自由发挥的空间，领导就安排的就这活儿，那怎么办呀？硬着头皮干呗，对吧？坚定信心，文本应该没问题。文本要是没问题，那就是观众的问题。二等座观众不行，再往前一等座再试试，一等座还不行，你听一等座的人打电话呀。你感觉他都不用买模型，他能直接买动车。再往前就更难了，再往前静音车厢了。动车模型有需要的吗？嘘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梁岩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岩。哎呦，很开心啊，又来了。你看现在观众也认识了，是吧？去年头一回来，大家都不认识，我也很紧张。我去年来之前，我还问了问我妈，我说我要去上海比赛，有没有什么要嘱咐的？我妈说啊，到人家那儿啊，少说话，早点回来。我说也可以不去啊，也可以不去。哎，但是你别说，做到了是吧？很快就走了啊。确实啊，家里边也一堆事儿。去年我也讲了，家里边呢还有2个小朋友，是吧？哥哥大了，那妹妹还小，还要请个阿姨帮忙照顾，就很困扰。我媳妇就觉得选不好，我就劝我说你随便选一个，不合适我们就换。我媳妇说我啊不行，我看人不准。啊，是那意思吗？看人不准，骂人挺脏。我说你这样，你就选一个有经验的。他说不行，有经验的呀都油爱偷懒儿。我说那你找一新手。他说新手啊不行，带不好。我说那你找一岁数大的。他说不行，岁数大都干不动。哎呦，我说你找一年轻的。他说你要干什么呀？哎呦，我要干什么？我要跟阿姨出去单过。他说你别废话啊，你刚才你都笑出来了。我说我这是苦笑，我还笑出来，不小心啊。选不好，其实我也能理解，是吧？你家里突然来个外人，又照顾孩子。总是不放心啊，后来我也选烦了，我说干脆别选了，就让我妈来就完了。我媳妇说：“哎，选好了。”你知道，当你把主要矛盾拿出来的时候，次要矛盾好解决，当场就选好了。选好了，阿姨呢就是聊一聊工资嘛。哎呦，阿姨这工资也不是说高，也不是说低。阿姨这工资啊准，阿姨这工资就跟看着我工资条定的似的，跟我工资一边多，跟我工资一边多什么概念啊？她要是全勤，我不敢请假。其实关于阿姨这工资啊，我想过，你比如说我1个月我挣好多啊，我就不差阿姨这点工资，我1个月2000，我自己辞职当阿姨。现在他一样，当然我知道有的朋友会说啊，一样，你也可以自己辞职当阿姨，你还能自己照顾妹妹。但是我们那个本职工作不是还有5险1金？阿姨这工作管吃管住，我呢上班不远，她就住我们家。
哎呦，我们俩这工作一时间还有点难分伯仲。哎呦，我说我这工作还没点优势，我说我这工作稳定。阿姨说对你稳定我就稳定。哎呦，狠狠被拿捏啊！签了合同越想越别扭。你看原来上班就跟妹妹说爸爸上班挣钱给你买好吃的，现在不行了，现在上班挣钱都给阿姨了。什么感觉？现在感觉为人民服务啊，很具体。为阿姨服务啊！我说我还给你发工资，我说我干脆直接让我们会计打你那儿得了，那咱俩工资都一样。阿姨说：“哎呦，你净开玩笑，你哪能那么没出息啊？”阿姨来了呢，就是融入的也很快，几天啊就有主人翁意识了。现在每天在家里抱着妹妹送我上班，走吧，就忙去吧，啊，就给我挣工资去吧。哎呦我天！我走我也不放心啊。我说阿姨，您记得给孩子喝奶粉。阿姨说：“非喝奶粉啊？”我说不，非喝奶粉。二宝啊，特别喜欢那个飞鹤、星飞帆、卓瑞，聪明宝宝都爱喝。阿姨说：“行了，别嘱咐了，快去挣奶粉钱去吧。”我说：“哎，你别说，挣着了啊。”下班回家就赶紧抱妹妹，我这边抱着妹妹，阿姨就拉我聊天，说：“你看看，还是闺女好吧？将来老了还是得闺女照顾你。我跟你说，儿子都指不上。”我说：“阿姨您别这么说。”阿姨说：“嗨，我有分寸，你儿子不在我这么说。”我说：“您啊，最好是等我妈也不在。”阿姨没事呢就拉我聊天，然后就数落我。其实我能理解，就是新员工入职啊，要展现自己的这个价值，但是阿姨展现那方式吧，就有点奇怪，就老批评我。她说：“你看这纸壳本，卖不了多少钱，还占着地儿。这扫地机器人最没用啊，擦不干净地我还得擦它。”我说：“哎呦，怎么刚上班就骂同事？看哪儿都别扭。”我觉得阿姨啊，就是工作不饱和，是吧？每天就是闲的。你看她带着孩子啊，上午玩会儿，中午睡觉，下午又玩会儿，这一天就过去了。你想我们那一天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难怪工资一样多哈。我说阿姨不行，干脆你上我那儿上班就得了啊，反正工资都一样。阿姨说：“哎呦，你净开玩笑，我哪干得着你那活儿啊？”哎呦，我说您别说啊，差不多。我在单位伺候领导，您在家照顾孩子，没事儿呢哄哄他，有事儿给他擦屁股。阿姨想了想，阿姨说不一样，说我在家就擦这一个屁股。还挺了解我们领导啊，你看老觉得阿姨不干活，工作轻省。前一段呢，阿姨啊老家亲戚结婚，请假回老家，她请假回老家，我请年假回家当阿姨，要保持一个收支平衡。你看阿姨一走，我就发现了这活啊什么都是这样，看着简单，其实还是非常累啊。每天照顾孩子又得干家务，天天盼着阿姨回来。我这边盼着阿姨回来，我扭头一想啊，我也一个礼拜没上班，单位是不是也很想我呀？礼拜一上班，我说怎么样，朋友们，上个礼拜都顺利吗？我们同事说啊，你上礼拜没来啊？我去，一礼拜没去，没发现。我扭头回家呢，就跟我媳妇吐槽，我说你说像话吗？哎，一个礼拜没上班，我们单位同事没发现。我媳妇说啊，你今天上班去了？谢谢大家，我是梁岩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梁岩，很高兴来参加这个比赛啊。这个简单介绍一下，我呢，北京人，平时呢还有一个主职的工作呀，是基层工作人员。日常的这个工作呢，就是给大家啊办医保。有医保吧都？都有啊，都有。好啊，简单跟大家聊一聊我们这个工作。我们这个工作看似平凡，但是你干长了呀，它也会遇到一些有趣的事儿。比如说，你把这个表格给到这个大姐呀，她大概率不会去看那个填表说明，写一笔啊就问一句，写一笔就问一句，姓名
填不填这个？啊？身份证号啊，家庭住址，这个填不填这个啊？哎，填不填这个啊？填不填？你知道被问多了是一种什么感觉？我就觉得我也不像一个工作人员，我就像在菜场卖桃。我说大姐，这填啊，大姐。啊，这也填，我这都填。不填不要钱。我觉得其实也不怪大姐，我觉得我们那个表格啊设计的它也有问题。我觉得你看随着现在社会发展，有一些不需要掌握的信息，你就不要再设计在表格里让人家问。你看我们现在有时候填表还填什么？填邮编，谁还写信啊？填邮编，你要给人寄水果啊？填不填啊？大家可能觉得说卖桃有点夸张，那其实并不夸张啊，因为有一些和我们办事的人那个状态啊，就跟逛市场差不多，跟我们办业务，甚至会跟我们砍价。那天来阿姨，她说：“哎，小伙子，你们这社保啊最便宜多少钱？”最便宜啊！我说这个咱们现在个人参保最低档一个月呢1000多，还什么1000多？便宜点。我说大姐，社保，我们这都国家规定的。我说这没法便宜啊。哎，不要发票。不要发票，那不要发票我也不送饮料啊。我说大姐，这真不能便宜。大姐急了，走了啊。走吧，想什么呢？其实我从情感上我愿意配合他。我说回来吧，回来吧，你带一份来吧。不会对吧？但是其实这些还好，还有一些呢，我相信大家在工作中啊也会遇到，就是那种伸手党，什么都不能自己干，什么都要你帮他干。那天呢来一大哥，他说：“哎，你们那个工作就是这什么证啊？这怎么办啊？这个？”我拿出我们这个办事指南啊，打开，用手指着跟大哥说：“我说您看这个上边啊，对单位的要求、个人的申请条件、办理流程、所需材料都有介绍。我说您呢，简单看一看，哪块不清楚不理解，我再给您讲。”那大哥啊，一把拿过来，嘎吱窝里一夹，啊，是，怎么办？我去，我说你看啊，没辙是吧？我说那我跟您说一说啊，咱先说单位，我们要求单位啊成立时间1年以上。注册资金100万以上，年度纳税50万。我这讲着讲着，大哥急了，哎呦，你别说了，你给我写下来吧。什么？我给你写下来，我都给你印出来了。怎么了？不喜欢宋体吗？我脾气也不好，我说大哥你也这么大年纪了，你能不能自己干点什么呀？后来我一说呢，大哥也不好意思了啊。后来大哥自己把我投诉了，我又确实给人道歉，我又给人写一遍，还是希望可以服务好，对吧？我扭头呢就问领导，领导很体恤，领导说：“我跟你说，这些伸手党啊，他们就是懒惯了。”递我水杯。你看，这就是我们啊日常工作是吧？跟大家想象的可能不太一样，角度不同。从工作出发呀，我们也是希望可以更好的服务大家，但是呢，我们也希望大家可以理解我们的工作。当然了，我们也同时理解大家，对吧？就谁出来办事儿，也会着急。你像这次我来参加节目，我也填表，我拿那表我也问姓名，不是，我说这演员自述填不填？啊，人家说这个呀，就是填一填这个您的这个职业生涯取得的成绩，对脱口秀的理解啊，对节目的希望。我说，哎呦，你别说了，你给我写下来吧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梁岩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岩。谢谢大家啊，我是一个基层大厅工作人员啊，我们这个日常工作呀，帮大家办社保，
解答政策。大家可能对我不熟悉，线下有一些朋友认识，啊，平时也会私信我一些建议，劝我辞职。我说这个是领导的意思还是？啊，人说没有，人说我觉得你讲挺好的啊，我觉得如果你辞职啊，你就会有更多的时间写段子啊。说的我也很惭愧，我说你以为我什么时间写段子？开玩笑，开玩笑，我们这个工作呀还是很忙啊，尤其在咨询台，就有的人他来了半个钟头啊，你都不知道他要干嘛。就大家身边也会有这种朋友，就是他说话呀不着重点。那天呢来一大姐，她说：“哎，小伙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呀，北京人，我们家里边啊3套房，我这个背景啊不能跟你多说。”我说是，我说大姐您要问什么呀？大姐说：“哎，我跟你咨询咨询我们家小孩儿，我们家那孩子，哎呦，特别帅。从小啊，我们就是琴棋书画，小学6年级毕业啊，钢琴9级，保送北京4中。哎，我们在北京4中，我们连续3年3好生。哎，我们现在出国留学了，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，而且啊。”全额奖学金，而且啊，门门成绩都是 A， 哎，而且是他们学校篮球队唯一的一个中国孩子。而且我说大姐，我都弹窗了。我们有一套标准的话术，但是完全想不起来了。是不是想着这靠半个在占我的？我说大姐，你要问什么呀？我说你是来咨询你们家孩子厉害不厉害吗？后来我一问啊，大姐说啊，就是他现在回国，失业了。啊，我问问怎么领失业金啊？给我都问不会了，这么厉害，失业了，是不是就是面试的时候废话太多 ？HR 说来，简单介绍一下自己的专业。谁？我小时候，哎呦，特别帅啊，琴棋书画啊，哎呦呵，哎，回家等通知啊。还有一些人啊，就你很难说他是来咨询还是来炫耀。你看冬天挺冷啊，大哥冬天来啊，穿个貂，加个包，这个奔驰的车钥匙啊就套在手指头上。也不往包里装，这个包啊什么也不装，就是装。他其实本来把车停在停车场，走进办公楼，他那车钥匙呢就在包里装着，但是走到你的柜台，对不起啊，装不下了，必须拿出来，要不然呢就甩在你的柜台上，要不然呢就在你脸前面转，一边转一边问，哎。就是你们这社保最贵的啊！哎，1个月多少钱？我的天！我说咱们现在个人参保啊，最高档1个月呢6000多呢。嘿呦，才6000多啊！6000多，你这样啊，你先给我来10份。我的天！我说大哥理财来了，你看我工作10多年了，我头一次见到对这个这么信赖的人。我说大哥也不看看新闻，不知道延迟退休了，还得解释。我说大哥是这样，我们这个社会保险啊，跟商业保险不一样。我们这个社保呢是根据每个人的身份证号来的，这一个身份证啊只能办1份儿。你看这事儿很简单是吧？一句话就解释清楚了，大家呢也都能听明白。但是你们知道有钱人啊，你就拦不住。大哥继续转。啊？哦，一个身份证还只能办1份儿。你这样。你先给我来10个身份证。我们工作中经常可以遇到这样的人，我每次遇到这样的人，我就在想，我们是应该先满足他的业务需求，还是应该先满足他的内心需求？就我总觉得这种人，你满足了他的虚荣心，他那个业务啊办不办无所谓，是吧？大哥跟那转，我说哎呦，大哥别转了，哎呦，这什么呀这是？啊，大奔，我天，快叫领导出来看看，快！
那时候你再问大哥，你说大哥办什么业务啊？大哥说业务，什么业务？你玩你的，你玩。但是这个呀也还好，也还好。就他终归他还有一个业务要问，是吧？还有一些更夸张，就来我们这个业务大厅没有业务。那天早上一开门，进来一对大爷大妈2口子。大爷路过咨询台，指着我，哎，天热，多喝水啊！吓我一跳，我都没有来得及感谢大爷，大爷自己就去多喝水了，喝的我们的水。我们那个饮水机，11升那种大桶，大爷从书包里掏出小水壶就开始接水。就大爷这水壶怎么形容啊？他要是接2壶，我这1桶不够。大妈就留在咨询台牵制我。大家都去过我们这种政务大厅啊，我们那个咨询台上会放着很多的宣传折页、办事指南。大妈呢随手翻看，哎，小伙子，这能拿吗？这个？我说嗨，我说您拿呗。说完我就后悔了。大妈从兜里蹬出一黑色垃圾袋，能拿是吧？我说大妈，你别给我包圆了呀！我赶紧拦，我说大妈，不是不让您拿，我说我们呢这个是给咨询的同志准备的，我说您要不咨询啊，您就别拿了。我都没想到啊，你看大妈爱占小便宜，但是逻辑性强。大妈说：“嘿，小伙子，看你说的，大妈不是刚跟你咨询能不能拿吗？”你别说我看不下去，大爷都看不下去了。大爷接完水回来都说老太太，说老太太你瞎拿人这干嘛呀？小纸条有什么用啊？我说大爷，你把我洗手液给我放下。我一会儿看着大爷大妈进完货走啊，我回头再看看我们这大厅，凄凉。那你说怎么办？你也不能报警是吧？我觉得真报警，大妈都可能会问警察说：“师傅，你这手铐你平时用吗？”谢谢大家，我是梁岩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梁岩。哎，刚才小陆老师啊，作为孩子吐槽了家长，那现在家长的反击就来了啊！大家看我呀，人到中年，2个孩子，说实话啊，很难不选择疯癫。我们家老大呢，18岁，18年父子感情啊，累积到今天啊，不能说荡然无存啊，所剩无几吧。你看现在暑假。每天早晨呢，躺在床上就玩手机。他要插上充电器，他能玩1天；他要插上葡萄糖，他能玩1个礼拜。非常专注啊！你就插上一把刀，他都发现不了，除非你插在手机上。有时候我就觉得呀，他可能也不是爱玩手机，就是跟家长啊没什么可说的。现在在家里边呢，跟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：“哎，走了啊。”哎，走了，就这个父子关系处的呀，跟同事似的，你就感觉他也不是很想跟你说话，就是走个面儿。但是我呢也很欣慰，因为从小我就教育他，我说这个人啊，你就是再讨厌，面子上也得过得去。我觉得孩子呢做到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能理解，没想到这么年轻都能理解啊。他很疏离，我呢就很困扰，怎么办呀？去年一咬牙又要了一个，所以现在我们家呢，一个18岁的哥哥，一个1岁的妹妹。解释一下啊，一个妈妈，1岁，我都不知道1岁怎么有那么多东西需要买啊。你看他现在这么小，他居然有自己的床，有自己的衣柜，有自己的冰箱，有自己的洗衣机。我说干嘛要出去单过呀？我说你哥还没走啊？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小朋友的家电啊有没有了解啊？你要是说他一点用也没有吧，确实他就是一点用也没有。什么洗衣机啊？儿童洗衣机，就那么大一点点。他这个洗衣机如果脏了，可以扔我洗衣机里洗。他说这个大人的衣服啊有病菌，孩子的衣服呢要单独洗单独晾，我觉得呀也没有问题。
但是我们下班回家抱孩子可都穿着衣服，没有哪个家长回家先脱一干净再抱孩子。哟，宝贝儿，没有对吧？没有，母乳冰箱也是那么大一点点，专门放奶瓶，说搁我们那冰箱里面呢，怕串味儿。我说我那里又不放袜子，串什么味儿？家电除了家电，还有很多需要花钱的地方，生怕委屈孩子。你看，从孩子一出生，家长就围着给拍照，但是满月还是要出去拍满月照，20张照片入册呀，摄影老师给摁200张。我前2天看一新闻啊，就是科学家拍满月才拍8张，满月照拍200张，它都不科学。选完照片，精修一张199，一结账5、6千，很难理解，对吧？就这么点小孩拍几张照片5、6千，更难理解的就是他有什么可精修的呀？他精修什么？你给他 P 个1.2米大长腿，他自己49厘米，你给他瘦脸瘦身。我说不会是往年轻了修吧？不能再年轻了，再年轻就没了。修完了说家长，你看这，你看这小细胞就是宝宝，你看还游呢，还游呢，就爱游泳。说到游泳，哎，这过渡稍微硬点啊，稍微。说到游泳，现在大家知道吗？居然有婴儿游泳。啊，婴儿游泳哇，我也买了啊！婴儿游泳，我就想婴儿怎么想啊？婴儿说：“我记得我前2天出来了，怎么又回水里了？啊，北京户口没下来啊？”我不知道大家觉得小孩啊几岁学游泳合适？我是觉得啊，是不是起码等他会叫救命？你知道更夸张的是什么？婴儿游泳居然还有教练。教练，我说婴儿跟教练怎么交流啊？英语。哎，人家真给我们找一个教练，那个教练呢抱着孩子，先用脚啊试试水温，水温合适就把孩子放水里边涮。哎呦，涮了不到1分钟啊，睡着了。我说来吧，教练展示吧，是吧？那教练呢也很无奈，他也不能把孩子叫醒，他也不能什么都不干，他就在那水里边滑了。给我都看乐了，我说那你滑了跟我滑了有什么不一样啊？我说这个游泳啊，我是比不过你，但是要说上班划水，真的，我觉得养孩子真的太费钱了，而且什么感觉？就现在我觉得也不是我们家庭的问题，就这个时代的问题，对于这个小宝宝的照顾啊，有点过于精致了。你看他现在这么小啊，他居然有自己的牙刷，大家可能觉得说，哎呦，有牙刷就精致了。他都没有牙，每天就拿那个牙刷捅牙床子。我说嘿，我说我们现在上班都不搞形式主义了，你们养孩子又捡起来了。真的养孩子实在太费钱了，你知道费到什么程度？就是我现在写段子，我都不着急写梗，我就看哪儿能加商务。京都念慈庵，蜜炼川贝枇杷膏，润喉护喉。念慈庵，你理解我意思了吗？大家呀也多理解，因为过2天啊又该拍周岁照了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杨岩。寿桃非要来。哎呀，大家好，我是梁岩。啊，有朋友已经认识了是吧？去年就来了啊，走得太快了啊。其实我觉得淘汰的早呢也正常啊，确实还是年纪大走人家前面了。节目第1期一播，我朋友非常高兴，说：“哎呦，我说你是不是马上就走起来了？”我说：“啊，我说马上就走了。”大家知道吗？去年年底还有一个活动叫爱奇艺尖叫之夜。啊，你看有的朋友知道，你别说我去啊，我都不知道这事儿。朋友也问说：“哎，我说我看那尖叫之夜那谁谁去了，你怎么没去啊？”啊，我说我自己叫了啊。我也叫了1夜啊，跟哪儿叫不是叫，
去年上节目，其实确实还是可以清楚的看到啊，跟头部演员的差距。你看他们就会有单人的广告在地铁里，我跟他们不一样，我都是真人在地铁里。对吧？你看这些头部演员，他们的自媒体都是商务，我那儿都是业务。我现在很多评论都是说，连老师非常喜欢你窗口工作的段子，请问现在失业保险1个月多少钱？我医疗保险这个月断交了，下个月还能报销吗？哎呦，我说这是不是就叫事业粉儿？关键是什么？关键好多我也不会，我还得给他问。我现在新段子没写多少，业务突飞猛进。说实话，去年你看节目播呀，我自己我都没敢看，我自己看自己，我还是觉得会有点尴尬。但是呢，看了看大家的评论，我发现你看这么多年脱口秀综艺演下来，确实还是培养了一批非常专业的观众。大家去看我们去年的节目啊，说小罗文本很好，新仔呈现很好，梁岩普通话标准。哎呦，我都夸到原材料上了都。夸你实在没得夸了，就好像我们出去吃饭啊，说这厨子炒这菜卫生，你都不如说这厨子普通话标准。当然我也想了，这还是一个很好的评价，对吧？因为你想，就是他们的文本和呈现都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场演出中表现不好，但是我的普通话始终标准。但是确实啊，这个也不值得高兴。你看大家也了解，现在啊网上就是这样，任何一个评价都会有不一样的声音，哪怕你评价的就是声音也不行。你看有的人说北京话好听亲和啊，他这个普通话标准不用看字幕。有的人啊就说傲慢，哎，瞧不起人，就他这音儿再高一点儿就有点歧视外地人。哎呦，我说还听出来了。没法解释啊，他没有逻辑，他不说内容，他就说口音，这玩意儿怎么改啊？我从来没想过有一天北京话被歧视是因为疑似歧视外地人。他那个评价啊，他那音儿再高一点儿就歧视外地人。其实大家听我这个音儿就挺高的，是不是？再高。我试了，再高一点儿，我除了皇上谁我都瞧不起。你们看，就这一个口音吧，就说什么的都有啊。有的说好听，有亲和；有的说歧视、瞧不起人；还有一些啊，说北京话自带阴阳怪气儿。笑什么？这是铺垫啊，这是铺垫。我自己不觉得啊，我看好多朋友写 report 说，哎，说听梁岩讲脱口秀就跟那个单位同事啊、大哥聊天似的，挺好的。我自己判断不准，我回家问我妈，我说您觉得北京话阴阳怪气儿吗？我妈说哟，这你还要问我啊？有一点啊。节目下来，你知道吗？也远没有达到自己的预期，就是还是没有人认识。我现在在北京呢，大概啊2周被认出来一次，2次被认错一次。节目播出，夏天我逛潘家园，逛完了呢，我出来打车去演出，我打那车还没到啊，另外一辆车停我前面了，摁下窗户来看我。颜良，颜良，哎呦，我这都喊激动了。我说我现在都有外国粉丝了啊！嘿，真是你啊，喜欢你啊，走了。我去，大哥很自信，我到现在我都不知道是不是真是我。大哥认错了就走了，一会儿我打那车来了，我打那车，网约车挺逗的，前面摆俩手机。一个导航，一个炒股，他就给我一种啊一边挣一边扔的感觉。但是这个挣的吧，就远远赶不上扔的。我甚至觉得他如果不炒股，他可能都不用开车，因为你想他一边开车一边炒股啊，你不难判断他大概率炒的不怎么样，是吧？这师傅明显也不太会，握着方向盘啊，一直盯着这个股市看啊。
也不看路。我坐在后边我就害怕，我说师傅我不懂啊，我说这个得一直盯着看啊。师傅说啊你不懂，我跟你说这股市我跟你讲瞬息万变，你一眼看不见很危险啊。我说路上也是啊。哎呦，我说这是不是就巴菲特说的别人贪婪我恐惧啊？我也太恐惧了。这师傅啊就只看大盘，完全不管方向盘，你就感觉也看淡生死了，也不看导航。我说对，导航也别看了是吧？人生方向都错了。一边看啊一边抱怨，他说：“你说我们这股市啊怎么搞的啊？越来越差。”我说：“是不是就有人干事不专心啊？”师傅也没听懂，继续抱怨：“我们的股市一瓶酒卖那么贵，你说正常不正常？我跟你说，这不完蛋了吗？你说是不是？”他说完啊，那车马上就安静了，唯一还有一点动静，就是我前面的那块屏幕还放着那些头部演员的广告，气得我就把头扭过去了。当时我们那车上啊，就是他不看导航，我不看副航。确实我不炒股，我很难跟他共情。我当时满脑子想的都是那些马上又要红了的演员。司机看我不理他呢，就继续看手机，看看股市，看看导航，看看导航，看看股市。哎，该红的不红。我跟你说，人有时候共情就是一瞬间。我说没错，这世界完蛋了。谢谢大家伙儿，来。